因为有一段那个渊源。什么渊源？我听听看。就是因为他最开始出道的时候在大本营，我们就演过那个，就是有点像现在一日情侣那个感觉。哦、好漂亮啊！清新萝莉吴昕遇见霸道总裁张翰，他们能否火花四溅，能否再续前缘，拭目以待吧。看着我那个，哇，已经开始了。你现在准备好了吗？好，那我来了。时隔这么多年，我可以邀请你跳一支舞吗？当然可以。爱是风中的诺言，许下的承诺是永远，绝不会。星星，我要让全世界的人都知道，快乐大本营被你承包了。耶！那请问他们四个怎么办？他们四个快乐的在我们的鱼塘钓鱼。哇！鱼塘也是我的了。你跟赵丽颖可以分一下。我爸最近准备开个烤鱼馆。那我们就在鱼塘快乐地度过我们的后半生好吗？